人家的门口，然后看到这里有一个叮咚门铃，然后按一下，但是呢又没有人在，没人接。看到上面的话呢有一个二维码，然后这时候的话呢我们可以扫一下二维码，就可以联系到房主。扫码之后呢，就可以看到这个应用的界面，这里面有视频呼叫和音频呼叫，那么就可以跳转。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双向可视通话的时候由于是录屏的原因，所以的话呢，没有体现它的原声的存在，实际上它会更好一些。